青江服务区，今天也就准备在这边扎营了，明天一早再到温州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弟。现在我们已经到温州卸货的地方了，这边卸货是一块工地，我们卸货就在前面那个工地，待会卸完货之后再从这边一直倒到那边，倒到那个路口那里。现在我要去看看哪里有卖早饭的，买点早饭吃。2个鸡蛋。买了稀饭、鸡蛋、包子。现在是8点钟，已经开始卸货了。不戴安全帽不能下去。老吴给他们借了一个安全帽。在这边卸完后的要去装货去，我也不知道老吴定哪里，待会问一下他。现在已经卸完了，车子要停在这个地方，把轮胎上的泥巴全部冲掉才能出来。洗刷刷，洗刷刷。咱装啥去？装电器。到哪个地方了？到了新源了。新疆。新疆伊犁新源。全世界都喜欢你这样子女孩，清纯善良又温柔可爱，可不可以和你谈个恋爱？期间永远不分。从乐清下来高速，找个地方停车，说的下午2点那边才装货的。老吴把这些绳子接一下，因为昨天拉那个钢架结构，把绳子都割断了。我们暂时的把车子先停在这边，因为两边停的都是车子嘛，也比较放心一点。或者打电话说的那边就是停车不好停，暂时就装不了货，下午2点才开始装。我们就等电话嘛，等电话打过来之后，我们再开过去。看看这两边全部停的都是车。我们这车货是发往到新疆伊犁的新源县，我们没去过。但是老吴就是接这个货之前给一块跑车的朋友打了个电话，问了一下价格。他是前几天从义乌发往到伊犁的，是装了给了2万8，然后我们是从温州的乐清，然后到伊犁的新源县是给3万，然后这样对比了一下价格才接的这条货。这是啥花？很香。这生编的，麻花，扎麻花都扎不成这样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装货的地方了，叫特异电器，装那种小电器。然后现在他要求把车底有漏洞的地方用胶带给贴一下，这样能管用吗？就装这种电器，160多个方，所以得装到4米多的位置吧。装到4米。这一坨是20，差了点脱数，免得到最后起误会。已经装了2坨了。这装着装着又下雨了，先把前头盖上，后头在棚子下面装。还有几坨没弄好，这能几坨了？说了还有8坨哈。后面不是的，也就这1、2、3，这4坨看着是一样。还差个几坨？这啥事？等着吧。这个山看着是真大。哎呦，这咋办吧？装到现在了，还没装好嘞，还有几件没生产出来的。雨还一直在下，待会盖雨布的吧。看着就行了，窝上去。俺不忍心。咋的？你还想陪我一块上去吗？从来没放你一个人干过，我能放心吗？说实话，现在啥都不愁，我就愁盖雨布咋盖。这下完蛋了，越下越大，咋办呀？愁死了。人家都下班了，咱弄点饭吃吧。
点了个毛血旺。9点的时候雨小了一点，紧接着把雨布给盖上了。现在已经10点半了，来到不想说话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吧，拜拜。